Hello，大家好，这里是鱼活通乱乱说的梧桐，我们又见面了哦。今天呢，又来到了礼拜五，来到我们商务话题的时间。今天呢，我们要来聊一个，就是在这个时代中，大家每天都会遇到，却不一定有意识去处理的问题哦。就是呢，在资讯爆炸的这个时代中啊，我们到底该怎么去判断资讯的正确性，又该怎么在 AI 的这个洪流里面不被幻觉带着跑哦？毕竟呢，从过去的社群时代到现在的 AI 时代。现在我们的资讯呢，可以说是非常的开放和盛行哦，而且呢，可以说是正在起飞成长的一个阶段。但是 AI 说的到底真的是对的吗？我认为这是大家应该好好思考的一件事哦。因为呢 ，AI 的基础它是一个语言模型，它并不是知识模型，或是说 AI 的知识呢，我们可以说它是来自于网络资料的一个整合，它会基于语言模型的基础呢，去针对你的问题方式来去组装出一套就是语义非常正式完整的一个回馈。但是呢，在目前各个领域之中，你会发现到，就是真正核心重要的知识，或是说综合组装实战应用的逻辑呢，它是不会出现在网络上的。所以呢，我们换个角度来讲哦，AI 它就会抓到网络常见的一些浅薄的初阶资讯来做回馈哦。那除非说你有让你的 AI 模型去学习完整外挂上去的一些知识系统。像是我们鱼活通官方 LINE AI 就是有建立一些关键资讯的资料库，包含了养鱼啊、水族啊、生态，还有商业行销、品牌营运的知识库。这一些资料呢，都是我们服务的核心范畴，还有就是我本人一直以来在建立的东西。那我们透过这样子对接资料库的方式，你的这个 AI 呢，你绑定的这个账号，它就可以最大化的去提升 AI 的回应专业度。但是呢，它仍然没有办法保证100%的正确，而且呢，对于多变因的一些状况的评估，还有实战操作逻辑的应对，也仍然都有强化的一个空间。所以呢，到目前为止 ，AI 也仍然无法取代真正的咨询，多半呢都是用来处理基础的问题的快问快答，也就是基础客服免费服务的一个范畴哦。因此呢，综合而言，我们在现在可以看到有很多人会把 AI 过度神化，或是说把 AI 的回答当成是完全正确的这种做法。这对我来说呢，看起来是蛮可怕的一件事。因为呢，当你把 AI 的回答当成是绝对正确的时候这一个先入为主的观念你建立下去之后，那当你执行出现落差的时候呢，这个时候你整个运作和思路呢都会因此卡住。所以呢，希望大家都可以思考看看，当我们在讨论一个论点、一个观点的时候，如果我们稍微正式一点，我们讲学术的论述好了。这个时候呢，当我们在看学术的一个论点，或者说我们在做任何的研究、写一句话之前，你都必须要把围绕着一个议题、一个现象的相关期刊，你都必须要多方角度的阅读才行。不是说你针对一个角度去看个1-2篇就好，你是针对这个议题不同分野多角度的资讯都是要看的。因为呢，期刊啊，它本身呢，我们要注意到，它也有品质上的一个差异，同时还有不同学术派系的多样化的观点。所以呢，如果你只选择了你想看的东西来看，或是在你看资料的时候，你对于自己论述有利的才拿来取用，那这个时候呢，就很容易会变成所谓的断章取义。这样子除了不够客观之外如果你落实到实战操作，经常呢就都会轻易的变成一场灾难。那在近期呢，可以发现到，其实不论是哪一个产业，都是在和 AI 尝试做整合和导入。那已经有许多的产业的营运端呢，都陆陆续续就是开始出现了像是 AI 的错误导入，结果就是一团乱的一个状态所以呢，这也是我们在今天想要讨论这个话题的主因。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进入我们今天想要跟大家聊的主题首先呢，我想要先问问大家，大家可以扪心自问思考一下就是呢，你每天滑手机你看到的资讯，有多少的资讯是你真正的点进去看过，你有查询过来源，理解过它事情脉络的，又有多少呢，其实你是只看了一个标题，你就直接相信，甚至是就转传了呢？那其实我们应该要知道，在我们现在这个时代，我们每个人每天所接收到的资讯量，是人类呢几百年前一辈子都接收不到的量。那你不论是透过 LINE 群组啊、Facebook 啊、Instagram、YouTube、Podcast， 甚至说你打开了购物平台，它都会推送商品的评论啊、广告文案、AI 推荐啊，或是各式各样的商说资讯。那这些东西会带来的问题是什么呢？就是你要知道其实呢，你想看的东西都是经
过演算法所选择过推给你的。而演算法呢，它只会推给你资讯，但是它却不会告诉你什么是真的，它只会给你可能会想看的一个东西。那也就是说，其实这个时代呢，它真的不是在缺资讯，而是太多就是你爱听的资讯，这就导致说我们会更容易掉进所谓的同温层或是错误资讯的一个陷阱。就以现在来讲好了， AI 正在成长中，它确实是非常的流行。那不论是 ChatGPT、Bard 或是 Claude 这一些大型语言模型，还有各种 AI 自动生成内容的工具，确实都带来了非常大的便利。但是呢，就像我们前面提到过的， AI 呢，它也会产生幻觉。那什么叫做幻觉呢？就是呢，它看似说的头头是道，实际上却是错误的一个内容哦。那就比方说，有人问 AI， 谁是唐朝最伟大的画家？那他可能会说出一个名字，甚至呢，连画作的名称啊、影响力啊、历史定位全部都写出来。但是你一查下去，你会发现搞不好根本就没有这个人的存在。那又或是说，你请 AI 来查资料、来查期刊好了，然后呢，你请他帮你做出整合和结论。那从他的回答，你就会看到他会找出一堆资料，还会给你出处。但是如果你针对他所整理的资料进行查验的话，你可能会从他找出来的参考文献之中呢，发现到说有一些根本就没有这个期刊，或是说可能有作者，但是这个作者从来没有写过这个文章，又或是说有这个文章，但是里面却没有提到 AI 提供的这一段话或是一个论点。那像我自己呢，我就测试过，我请他就是针对动物福祉相关议题提出一些论述，而且呢，针对动物展演执行端来提供对应的建议对策。结果呢，我看他就找了一堆资料，找了新闻啊，找了国内外的报道，结果一大半呢都是我在2024年承接的这个金鱼展相关的一些公关新闻。那最后呢，他所呈现的建议处理对策也和我的处理方式类似，可是呢，他却无中生有了一些没有出现的单位和资料，所以呢，就可以明确的看出，在现阶段啊 ，AI 本身它具有的一个问题。那诸如此类的状况啊，这也不是 AI 故意骗你，而是呢，因为它的本质真的就是语言模型，而不是知识模型。它是在模仿我们人类语言的一个逻辑，而不是在保证内容的真实性。所以呢，如果你今天不去做查证，你很容易就会拿出错的资料来做简报、来做教学、来做提案，那这是非常危险的一件事哦。那现在呢，我们就来进一步的来谈到我们的正题哦，就是面对这样的状况，我们可以做些什么？在这里呢，就是我自己有3个小小的步骤，是我之前整理出来的。那这3个步骤，这3个思考的逻辑呢，可以让你练出一个 AI 时代必备的资讯识读能力哦。那第一个步骤呢，就是你一定要去认真的去建立你查证的反射逻辑。简单来说呢，就是当你看到任何资讯的时候，请你先稍微问一问自己，这个消息的来源是哪里？那它的立场有没有偏误？有没有其他的来源呢？可以交叉比对。那就好比说，如果今天呢，你看到一个 YouTuber， 他可能业配嘛，他说了某个产品超神的，那你就去找一找是否有第三方的评测，那官网的资料、实际使用者的心得，还有就是一些针对他所讲的这个产品的一些亮点描述，是否有一些知识上的误差、资讯上的误差。就好比说之前过去非常热门的肝胆排毒疗法之类的哦，莎莎给油事件哦，那这个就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案例。你千万呢就是不要只看一支影片就相信就买哦。所以呢，这个是第一个步骤我们要做的事。那再来呢，第二个步骤就是要请你要养成多角度看事情还有客观视野的这一个能力。因为呢，我们要理解到人呢不可能做到完全的客观，每个人呢都有自己的立场，没有立场呢就等同于一个人没有中心思想。通常呢会这样说自己是没有立场的人呢，你要知道他通常都是嘴上说，其实他的内心早就有定案了，所以呢听一听就好。但是呢，我们的重点在于人呢有立场没有关系，可是当我们自身在看事情、做决定、思考和判断的时候，请千万不要只看同一个立场的内容。就好比说我们看新闻这件事好了，我自己呢本身就会习惯追踪左派和右派的媒体、主流和独立媒体，甚至呢连一些不同语言区域的新闻也都会看。那这样子的资讯收集方式呢，才能够让你知道不同的人、不同的角度是怎么样去诠释一个事件。那这个技能呢，对于创业者、主管或是行销企划人员来说呢，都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哦。那接下来呢，就是第3个步骤，请你一定要尝试，就是训练自己的延伸思考力哦。那什么叫做延伸思考力呢？具体而言，就是当你看到一个资料、数据、图表的时候啊，你除了要看它的表面呈现的讯息，什么多、什么少之类的，你也可以试着就是多问几个问题哦。就是这一个数据、这一个报表，它的样本数够吗？它的调查方式符合逻辑吗？有没有可能会遗漏的变因呢？这一些质疑的过程啊，
其实都是培养所谓的批判性思维的一个基础哦。所以呢，这3步骤的技巧呢，就是介绍给大家。那至于说我们话讲回来，为什么资讯辨识资讯识读这件事情会这么的重要？因为呢，现在很多人呢其实是被资讯决定行为的。那就比方说，你看到了某一个知名杂志、知名人物，他写了一篇文章说AI 会取代你，那这时候你就开始焦虑，你就开始 FOMO。那如果说你看到了某个创业故事很成功，那这时候你被打了鸡血，整个人非常的热血，你就会萌生想要辞职的想法。这个呢都非常的直觉，非常的煽动人哦。但是呢，我们要冷静一下，因为呢，如果你没有去查证这一些资讯的来龙去脉，没有去查证这一些人讲这一句话，讲出这个论述，它的基础是什么，那这时候你就会很容易做出错误的决策。那甚至呢，就是你每天做简报、写行销文案、做市场分析的时候，你如果把这些资料就直接拿去用的话，那你的呈现中塞了错的资料。如果说你现在碰到的是外行人，刚入一个领域的小白，那也就罢了。但是呢，当你真正面对真正专业的人士的时候，其实呢，大家都能很轻易的看得出来你没有做功课，而且你不懂再装懂。那这个时候呢，你的专业性就会马上被打折哦。像是呢，在现在这个坊间时下非常多的线上课程，就好比说自媒体教学啊，像是一些对于商务思维的课程啊，还有像一些瑜伽教学、身心灵的课程啊。总之你会发现到，其实什么产业都一个样哦，会有很多没有实战经验的人，或是没有充足历练的人呢，他透过 AI 呢，就说的好像自己已经非常有经验。那但是呢，其实你真正跟他交流，或是当你交易了，你购买了他们的课程之后呢，你会发现这些人讲的都非常的浅。那浅到什么程度呢？就是他可能毫不考虑落地实战后的跟进和特殊状况的排除。那你如果真的遇到一些状况，你去询问讲师，有时候也得不到什么真的能解决问题的一个回馈哦。那这个呢，就是现在在这个时代之中，虽然我们资讯爆发，知识开放了， AI 也崛起了，课程教学非常发达之类的情境之中呢，这是必然会发生的一个问题。所以呢，资讯的识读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哦。那至于说我们现在讲了那么多 AI 的问题，我们这里也要说一些好话哦。因为呢，我们并不是说要你去否定它， AI 的崛起呢，本来就是一个时代趋势。那拥抱科技呢是必要的。AI 这个东西，如果你能应用妥当，它能够成为我们的好帮手。就比方说，你可以用 AI 帮你找资料，但是呢，你要记得指定它，请列出资料来源，或是告诉他帮我找出3个学术研究支持这一个观点。那你也可以用 AI 来汇整不同立场的一个说法。那当它汇总完成之后，你自己再去随机的抽样查证。那再来呢，就是你也可以针对你的呈现内容呢，由 AI 来产生问题清单，那来帮助你进行更深入的一个调查。那所以呢， AI 本身它并没有那么大的一个问题，关键是在于使用者，就是呢，人一定要保持好你的主导权，你不要去全信 AI， 也不要全部去靠 AI， 你要让它成为你思考的一个延伸工具哦。那至于说我们刚刚提到的很重要的一件事，就是资讯识读的能力和思考的能力嘛。那在我们今天的话题呢，我希望就是除了我们刚刚讲到的3个步骤的思考观念和技巧之外呢，现在呢，我们也希望送给大家就是3个具体的行动方针，希望让大家能够直接落实在自己的日常之中哦。那首先呢，第一个行动方针就是要麻烦你尽量的呢，让自己开始有意识的去练习，就是每日一查这样的动作哦。那这个动作说的是什么呢？就是你每天随机的去选一则你看到的资讯，你花个3-5分钟呢去查它的真实性。那接着就是第二个行动方针，你可以试着去建立一个误判出错笔记哦。那这个笔记是什么呢？就是你可以记录一下自己曾经就是信错的资讯，反思一下当时为什么会信，下次你该怎么避免。那再来呢，就是第3个行动方针，就是呢，请你记得要培养提问的习惯。当你看到任何的资料或意见的时候，你都试着问自己3个问题，或是问对方3个问题，或是说你也可以问 AI， 就是你去问他有证据吗？有对比吗？有不同的角度吗？这个都是让自己训练自己思考能力的行动方针哦。那我们这一集呢，介绍到这里，最后我也想说，在现在呢，未来的一个世界资讯啊，只会越来越多， AI 一定是会越来越厉害。那所以呢，处在这个时代背景的当下，你如果能够越早就是练出你的辨识力和你的思辨能力，这个时候你就越能够保护自己，也越能够成为所谓的职场上、创业路上别人信赖和倚重的一个对象哦。那我们这一集的内容呢，就分享到这里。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话题对你是有帮助的，欢迎分享给你身边就是常常焦虑，或是说对于 AI 也有很多疑问的朋友。那也欢迎留言，就是告诉我你最近是不是有遇到一些什么样的资讯混乱的案例，
或是说有没有特别想要我解析的主题，也都可以留言哦。那这里呢就是鱼活通的顾问梧桐，我们下一次的话题见，拜拜。